90后打工10几年，一无所有，反正也挣不到钱，更不想折腾自己，直接选择退休，回到农村陪婆婆爷爷一起过上养老生活。退休3年以来，每天都能一觉睡到自然醒，不受任何人的约束啊，时间完全属于自己，也不用给别人当牛做马，低头哈腰。反正捐又捐求不赢，那么本少爷就不陪你们玩了哈，我就简简单单过好自己的养老生活，那就对了。今天又是一个好天气呀，老表们你们看一下。据说喜欢点赞的朋友非富即贵哈。手机关到了？哎，看，快拍了哈。都是。你看那里才不得关嘛，才开得开。这个你关到怎么开机它就开开了看看，这不开开吗？我咋开开？就开那里开这儿是不是？开这个红的。开这个都关开开了。进到这儿去。在城在城边，他绝城，才2个在那里。我每天一觉睡到自然醒，睡不到自然醒都起不来。必须要睡到自然醒。享受下这个。莫负影响，莫负影响哈。还是先来吃一下养生的稀饭哈。婆婆又把饭给我留到这儿的，直接舀起来哈，舀2条吃，喝一点儿。早上喝点稀饭，有利于身心健康。这个灵魂的泡菜肯定是少不了的。自从回到了农村后啊，每天早上都能吃到婆婆亲自为我煮的早饭哈。虽然说生活非常简单，但是对于我来说非常知足。这个每天早上啊，早饭吃完之后就必须去打会儿王光哈，时间对于我来说就是浪费的。看嘛，今天来了一个本地的老表哈，他要来体验我的养老生活。老表，我来，你莫拿东西来嘛，你要来耍就来就行了嘛，你拿那么东西干啥子？我来找你体验2天养老生活。你要体验我的养老生活？对啊。你为啥子无缘无故体验我的养老生活嘛？天天上班太苦逼了，天天。看你天天钓鱼，这个日子过得小日子过太幸福了。婆，今中午煮的多一饭。我们一个朋友来跟我养老，他说体验我的养老生活，看嘛你，他们直接把菜都带过来，太客气了哎。老表来，请坐。好，谢谢。来，坐这儿耍哈。耍一下，我们都开始煮饭。好，要得。我的养老生活，天天都是吃饭、睡觉、钓鱼。可以。你没早点来，好不？早点来后还必须要给你整一碗养生稀饭给你喝一下。既然有老表来了嘛，今天中午啊就早点杀锅哈，早点整饭吃。正好朋友也在这儿哈，刚好就有人煮饭，也就意味着今天中午我又可以哈吃哈胀了哈。看嘛，这个老表还是比较勤快哈，根本就不给我表演的机会。来切点葱子，自家的种的哈，切点葱子回去。今天还是属于比较热闹的一天哈。老表，你烧过锅没得？烧过的，我们老家就农村的哈。你们老家是农村的啊？有没有感觉到很清闲、很自在的感觉？是的，天天在城头上班，恼火，天天那生活过得太压抑了。农村这个生活确实很悠闲自在。老表，你吃把花生，这是我婆婆炒的哈。好，谢谢。农村头我们都吃这些啊。我好久没吃过炒花生了。快吃。好，谢谢。好吃，肉。这个肉嘛也煮的差不多了哈，这儿就把它捞起来，然后朋友再切哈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今天中午又要吃一个回锅肉。今天中午嘛，完全没得我的用武之地哈，又有人炒菜，又有人烧锅，那么我就只能旁观哈。最近啊，一直都是朋友在炒菜哈，我也是积极努力的在学习哈，学习我们朋友的厨艺。说实话，炒菜这一块还真的有天赋，有的人他根本就不用学哈，天生就会。像我这种，你那么学，那么都搞不会。今天中午就比较丰富了哈，朋友说的要炒2个菜，还有老表带过来的哈，老表带了个现成的卤鸭子，嘿嘿。养老生活第2步啊，那就是哈吃哈胀哈，生活这块必须要给弄好啊，随时要保持一个健康的身体。来嘛，老表们，请吃饭了。今天中午菜比较丰富哈，我一个人根本就端不赢。老表，今中午看嘛这个菜，都是你的伙食啊，你带过来的，这个只是我们朋友我就要给你打平和，我是给你打平和哈。
你来赏一下。哦，好，谢谢。这是朋友的手艺如何哈？他嫌我们做生活了一天，嗯，有没有好多压力那种？每天就是很清闲那种。不怕呀，我跟你说嘛，你听我说，我是那种对社会没贡献的人，晓得不？我也不希望对社会有贡献。这个社会像太尖了，这个社会。你们年轻人该奋斗还是奋斗，晓得不？啊，是。做一个积极向上的人啊。是。不要像我，晓得不？我是纯粹只适合养老那种，晓得不嘛？我们是有时候生活压力太大了，没得办法那种。来，再吃个这个。只有当油嘛一天。哎，快吃了，下午也带你去体验我的养老生活。要得，好吧？说实话，又有多少人舍得把时间花在自己家人身上？哼哼。哦，你慢慢吃啊。哎，我带朋友去体验我的养老生活去了，要点慢慢收拾啊。这一块走。我给你送个东西，我没啥子第一次见面，我没得啥子拿得出手的礼物啊，你看你喜不喜欢？好，谢谢，我正好2两盘换了，谢谢，这里太感谢你了。太感谢了，走，我们出去钓鱼了。每次要2两盘，我会想起一点。真的啊？走，出门钓鱼。这会儿就带老表出来娱乐一下啊，寻找一下男人该有的快乐。老表，这个位置看起不？哎呀，这个位置相当不错。找到那种农村那种钓鱼的那种感觉不？找到了哥。这个位置应该可以。你看人家昨天把那个树都砍了，给形成一个天然的障碍在这儿，好安逸。那你先弄到我去打窝吃咯。好，要得。你要注意到啊，这头水是越到大的。我前2天在那儿把线都给我切了，晓得不？哎。鲫鱼反正我跟你说话都3-4两半斤重的哈，你要随时要注意到哦。我操，这么大吗？我们老家那边鱼都遭电不得了，一般钓起来就2指拇大。哇！我这线都细得很，0.3的直线打得起不？这儿。0.3我估计有点悬，最好还是换0.4、0.5，我觉得哈。你放心，我们这儿的资源都比较好啊。啊，那我之前咱要换一下。啊，反正让你找到那种就说对不对？体验到钓鱼的乐趣哈。我这个位置怎么样，老表们？我就准备像这些地方，看到没得？直接给它斗钓起哈，窝子打起，直接玩斗钓。哎，今天天气是格外的好啊，微风阵阵哈，爽感得很。先来开点2了哈，用来打窝子。今天还是用钓鱼网的地羽毛，新的香的，一样给来一份哈。2水比1比0.9哈。打窝子呢，我喜欢整干一点啊，无所谓。好了，杆子还是用这根沃丁的王者成金2代综合版哈。这个杆子是6.5H 7.2米的，按这种重长区哈，直接拗就行了啊。还是老规矩哈，先给它加一点揪米在里头，然后这个饵料看嘛，入一头进去就可以举了。我今天玩下这个兜米，看现在这个兜米能不能玩得动了哈。我这边一直都不少玩得动，小伙伴们，所以一直很少玩。今天来试下看能不能钓得到。看不了兄弟？上鱼了，发条。上鱼了？挂这儿了？在这个底下树丫丫底。挂树枝高头。这个头。大不大？3指多吧。这个老表太激动了，刚刚钓了一条，然后挂这个树枝高了。他是好久没钓过这么大的了，老表是不是好久没钓这么大的了？是。那我们的资源太缺了，我们老家。这个老表好激动哦。快换主线，快线换了，换支线，换去继续整哈。可以，这下可以。我来帮你不？需不需要我的帮忙？嘿，有木路了，嘿，慢点，你没在木路啊？瞧鱼跑木无所谓，跑不嘛？没跑。我看好大。3指半。哦哟，3两嘛，差不多嘛，3两有，可以，能干。
老表，如何钓几个了？没钓几个，昨天杀的，还落了几个，钓3个鱼吧。准备收拾摊摊的。收不到一收了，这么早应该正好钓的时候。我一个都没钓到。白板你等我说的说法嘛。兜不到啊！我今天兜没兜不到鱼啊，边边上没得鱼啊。好嘛，你先走了，我再钓人，我到自回去，就是懒得去钓长鱼的。一定是你还没钓够嘛？鱼还没过到是不是？我看你点钓好多了。3个鱼。哎，这个鱼好大，这一条还可以的嘛。这条可以，这条鱼嘛有3两，这条我操。